那狗子咬着带你去，不让让你去走了。现在我收养不了你，要不收养吧？我不敢养哦，小狗，我们养不了你，知道吗？下次来看你好不好？走吧养不。了你，小狗。怎么搞这？哈哈哈！走吧，带你走走走走，拜拜。哎，那里是不是啊？那个不是，在那里。哪里啊？小黑，来了来了来了，你看来看。是这只吗？哎，对呀、就是这只。哎呀，是这只。很粘人，很温顺。走啊走啊，带你回去。可以带回去啊。可以。可以。哎，人家也不吃苹果，来送给你了。你拿着先。妹妹，我们要带回家喽。你太可怜了，时间长了之后那个毛就会打结了。要起来洗个澡。洗个澡要抽个血。